普通人如何哄自己开心？早餐基础，晚餐就不基础。我他妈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过上了好日子，红红火火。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。加倍。抱抱。午夜，一辆顶级豪车撞进我家厨房，把正在煮火鸡面的我不小心撞掉20斤肥肉，不小心撞出双眼皮、高鼻梁无瑕、皮肤超绝流畅、脸型极品御姐音。车里的顶级富豪被我煮的美味火鸡面感动，说我想要多少他都赔给我，让我随便说个数。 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。